让自己变得更强大。我侦测到有泰坦降落，就在预料之中，准备干掉他们。保卫模式已启动，启动确认系统。小队注意，又有一波敌人空降了，小心头上。早说过了，戴维斯，多注意一点。炸珠接近，在他们把你炸死前，赶快摧毁他们。有敌方泰坦朝你过去了，准备好。快去掩护他！哦，军团溃败，德罗是一名敌人了。
跟我说，告诉他们呢、啊。你们表现得无懈可击，太完美了，蔡姐姐连个刮痕都没有，真是做得好。核武泰坦接近中。上去干掉他们。集结防护罩充电中，别让残余部队伤了他。防护罩能量正在下降。从远方轰炸采集机，用小地图找到并除掉他们。核心机构，敌方太坦的机会。核心机构，防护罩恢复了。多具太坦攻击，战略选项燃烧殉职。火力小队，除掉开火的敌军。警告，多重威胁攻击，火焰核心就绪。采集机防护罩恢复了。
正处于劣势。小队，保护罩充电的过程中，请保护采集机。有没有受损，请进行闪避。保护罩恢复了，采集机保护罩正承受伤害。警告，不同威胁攻击。火焰核心已启动。警方最快速的火焰核心就绪。采集机保护罩恢复至100%。根据泰坦攻击，战略导向燃烧进行。太棒了！迫击炮泰坦正在轰炸采集机。听着，看一下小地图的边缘，找出他们。根据泰坦攻击，采集机保护罩充电中，别让采集机保护罩遭到攻击，快去掩护它。发射器就绪，敌方配弹提稳，火焰核心已启动。敌方配弹提稳，火焰核心已就绪。敌方配弹提稳。21，防守选项。火箭炮泰坦正在朝采集机发射火箭。太可怕了，快去干掉他们。敌方泰坦集会，自动弹射。采集机防护罩正在充电，拜托保护好它。防护罩能量正在下降。防护罩恢复了。小罗，这位铁月的太太好了。采集机防护罩充电中，别让残余部队伤了他。铁玉，去击倒那具泰坦，等待他。泰坦救亡，泰坦救亡，太阳真令人佩服，是不是，戴维斯？戴维斯，他惊讶到说不出话了。人类博士，核武泰坦接近中，这些东西会在采集机附近引爆，集中火力。别让他们靠近。启动保卫模式，搜寻敌人中。启动跟随模式，提供掩护。小队注意，又有一波敌人空降了，小心头上。早说过了，戴维斯，多注意一点。敌方迫击炮泰坦接近中，他们能从远方发射火箭，找到他们。采集机防护罩正承受伤害，你正处于劣势。火焰核心已就绪，火焰核心已启动。敌方泰坦已击毁。死神来。
道，不能再来攻击。发现随行者，准备干掉他们。警告泰坦有机会。太可怕了，快干掉他们！泰坦攻击，核心武器召唤，
准备，军团就像，哦，军团溃败，预言。
AI 控制权转给警域。警告，多具泰坦攻击。交叉点。